下面我给大家放4段呼噜声，请大家猜一猜哪个呼噜声最致命。前3种还只是社死版的呼噜，那最后一种则是字面意义上能够引发猝死的呼噜了。这个呼噜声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其实这种不雅的声音啊，来自软腭后部和舌根后部之间的区域，也就是俗称的咽喉部变窄了。所以呢，当我们呼吸的时候才会带着震动起来。而这个区域它为啥会变窄了呢？首先，过度疲劳和饮酒是最常见的原因之一。这时候咽喉部的肌肉会放松，使得咽喉变窄。而其次就是呼吸道有问题了。如果您本身有过敏性鼻炎、上呼吸道感染，导致了咽喉部发炎水肿，也同样会影响气道狭窄，特别是在天气变化或者换季的时候会加重。另外，如果您体重过大还喜欢仰睡，舌头就可能因为重力的原因后坠堵住我们的气道，导致呼吸不畅。小技巧是，我们可以先通过侧睡来减轻症状，但想要治愈，还得靠减肥。最后，我得给大家提个醒了，如果您发现自己睡觉打呼噜时候会突然停止呼吸，几秒钟以后才又重新开始，那就千万不能忽视。这种断气式的呼噜代表的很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气道完全或者部分的塌陷了，导致呼吸暂停，才会有那种打呼噜打一半停了的情况。这种情况严重起来可不得了，可能会让大脑缺氧，如果持续下去，对于心血管系统可能引起冠心病、高血压、心力衰竭；对于神经系统可能造成智力下降、记忆力减弱、抑郁或者焦虑，还会影响肾脏功能、内分泌功能等等。多方面都产生损害，甚至导致猝死。如果您在睡觉的时候，这种呼吸暂停一旦每小时发生超过5次以上，请务必到医院做一个睡眠监测，必要时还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持续正压通气治疗机，它可以通过恒定的气流支撑起您的呼吸道，防止气道在夜间塌陷，就像夜间的保护伞，让您的呼吸持续顺畅。这时候咱们一定要先救急，再慢慢通过生活方式和药物治疗。打呼其实是身体在跟您发送的信号，它不仅是噪音，还是健康的警钟。早点关注，早点行动，才能够睡一个安稳觉，也让身体少一点负担。